观众老爷们好，我是长老。中高考完事了，我又回来了。咱们接着上回讲，上回讲啥来着？我翻翻。上回说到，那秦叔宝和程咬金终于见面了，还邀请他们下个月回历城给母亲过寿。时光如同那奔跑的白马，一转眼就他妈妈的寿辰了。这天，程咬金带着程某来到了本来是他们的家里，见到秦大娘，众人先是感慨一会儿，叙叙旧。不多久，罗成来了，秦叔宝介绍之后，秦大娘才知道这是他的侄子。秦叔宝的人脉那是相当的广，西城如烟会的帮主单雄信带着众多兄弟也来到历城给秦大娘拜寿。晚上秦叔宝和他们一起喝酒，众人说到了这天下的形势，说让杨广弑父杀兄，李自通李大人只不过是进言几句就被杨林手下的十三太保带走，前几天被杨林斩了全家。秦叔宝惭愧道，不瞒大家，我就是那个十三太保。王八蛋和单雄信说，秦叔宝也是在长安诛杀宇文至极的好汉，为什么会为了功名利禄助纣为虐失去大义。秦叔宝表示，自己之所以投靠杨林，是因为杨林是自己的杀父仇人，只是自己的武功和杨林相差甚远，留在杨林的身边不过是想趁机报仇。如今秦叔宝抓获李自通立了功，杨林要他进京受封，如果去了就不知道还要为大隋杀害多少人，不去的话这辈子恐怕都报不了仇了。张雄信劝解他，私欲不能凌驾于大义之上，秦叔宝如果被仇恨蒙蔽，很容易被人利用的。众人都说让秦叔宝好好想一想。这时候樊虎来了，他说在衙门被打了十几大板，就因为劫杨林供银的人还没有找到。樊虎吐槽说，这人劫了银子又不敢用，真是没出息。程咬金一听就不干了，说劫供银的人就是他，让樊虎把自己带回去。刘俊达一看立马站起来说，程咬金是他找来的，要抓就抓他。秦叔宝发现这事情不对，赶紧说道，程咬金是他的好兄弟。接着把官牌拿了出来说道，这官他不当了，扔了官牌。单雄信一看起身说道，秦叔宝从今天开始就不给昏君卖命了。樊虎一拍桌子说他也不干了。秦茂公知道时机成熟了，他提议既然大家意气相投，不如结为异姓兄弟，从此不过相依，生死与共。就这样瓦岗势力雏形出现。与山东历城贾家与众位英雄聚首，大家意气相投，肝胆相照，愿就地歃血为盟，结为异姓兄弟，从此吉凶相共，患难相扶，如有一心，天神共鉴。吉凶相共，患难相扶，如有一心，天神共鉴。第二天就是秦大娘的寿辰，众人纷纷送上贺礼，只是秦叔宝的朋友实在是多，黑道白道都有，大家坐在一起互相看都不顺眼，要不是看在是秦叔宝母亲的寿辰，两伙人早就打起来了。程某看到众人都送了礼物，就问程咬金有没有买。程咬金一想自己没有钱就出去，想再结点银子用，不成想这次遇到的竟然是囚龙毁杨林。程咬金还以为对方是个小角色，笑笑着让对方留下银子。陆芳和杨林说，这人就是自称混世魔王劫了供银的人。杨林拿着囚龙棒下马，便和程咬金打了起来。程咬金先是用了二技能激热回旋，凌空一斧，杨林双手一挡，便泄了程咬金的千斤之力。接着程咬金用了一技能爆裂双斧，杨林囚龙棒戳地又挡住了致命一击。程咬金用出三技能正义潜能，杨林又轻松化解。程咬金天罡三板斧都用完了，说声接住他三招的人不多，改天再打。杨林嘲讽道，天罡三十六斧你怎么只得了三招，再送一招，一招铺天盖地正中程咬金脑门。程咬金哎呀一声就晕了。杨林命人把程咬金带回济南府。秦叔宝等人还在喝酒的时候，有官兵报告黄大人说，靠山王杨林抓住了劫供银的人，正在府上。秦叔宝等人当然知道那是程咬金，申雄信想立马去救人，罗成叫住他们说，杨林武功高强，身边猛将如云，咱们十几个人怎么可能救得出来，需要商量一下。众人商议之后，秦叔宝先是以义子的名义去见杨林，然后痛打程咬金。程咬金说自己想几天才能想起来供银藏在哪里。秦叔宝告诉杨林自己做过捕快，知道这些盗贼的性格，过几天就会招供了，然后答应和杨林一起回京。杨林喜出望外，秦叔宝终于想通了。等秦叔宝回去之后告诉众人，他会把杨林引走，等杨林走后众人再去劫狱救下程咬金。等杨林走后，众人在徐茂公的安排下进行了劫狱，不得有程咬金就被救了出来。唐大人派人追捕，王八党在暗处放箭，唐大人一众人不敢出门，等众人都走后他才带人追了上去。路上遇到了单雄信，不成想又中了王八党的暗箭，唐大人受了伤，让人带着令牌去找杨林，告诉他济南府有反贼造反。程咬金获救之后跪谢单雄信等人，单雄信表示大家都是结拜过的兄弟，当舍命相救。之后徐茂公让罗成照顾两位大娘和蓉蓉，单雄信又让有家室的人先回家等候消息。这大树林是尤俊达的地盘，他带着大家先在隐蔽的地方躲起来，等唐大人搜查过后再定下一步计划。就这样秦叔宝等人走上了不得不反的道路。好了，今天故事就到这里，感谢观众朋友们，我们下期见。